悬崖！哦，往那边走。好。师姐，你还跑吗？你还往哪儿跑啊？放我下去。姥姥，现在咱们怎么办？师妹，这是什么呀？掌门指环，你从哪儿得来的？哼，明知故问，当然是无崖子给我的。说谎！无崖子怎么会给你？是偷来的还是抢来的？快说！李秋水，逍遥派掌门人有令，还不跪下听候吩咐？掌门人，是你自己封的吧？违抗掌门号令，李秋水，你想背叛本门吗？姥姥，师姐，你是怎么骗乌鸦子的？还是跟小妹说了吧？你同门师妹，你简直禽兽不如！禽兽不如？你看。这就是他给我的，这个仇我能不报吗？哼，没错，你的脸是我划画的，可我练功有成。26岁那年，本来可以使身子大小恢复正常，是你，害得我走火入魔，结果到现在，我的身子一直都是这样。这个仇，我能不报吗？二位施主，冤冤相报何时了？小秃驴，你找死！李秋水，我今天落到你的手里，随你怎么报复。可是这个小和尚，他是无崖子的忘年之交，你要动他一根毫毛，无崖子绝不会放过你的。还在撒谎！师兄要是还活着，这个掌门指环怎么会在你的手中？小和尚跟我无冤无仇，杀不杀他倒是无妨。姐姐，我这里有2颗9转雄蛇丸，你还是服了吧。你要杀我就快动手，想让我吃断筋伏骨丸，休想！姐姐，小妹对你一片好心，我看你还是吃了吧。小和尚，快在我天灵盖上记一张，送姥姥归西，省得受这奸人凌辱。哎，你既然想死，让我成全你吧。北冥神功。把我交给他吧，也许他能饶了你。不能见死不救。师姐，你就这样死了，太便宜你了。佛祖保佑，这棵大松树救了咱们。姥姥，姥姥，姥姥，你怎么样？怎么样，姥姥？
快点给我点血止血，然后把腿上给我裹好，免得留下血迹，被那贼贱人追来。我和那贼贱人仇深似海，他不见到我的尸体，绝不会善罢甘休。可我还有60天才能恢复神功，这60天，我们该躲到哪儿去呢？少林寺。啊，姥姥，这……不用怕，少林寺离这儿太远，咱们去不了。离这儿最近的就是西夏，可西夏那贼贱人就是西夏的皇妃，她要是动用西夏一品堂的高手一起搜寻，咱们就真没处躲了。姥姥，那咱们就在这深山中找一个山洞躲起来，怎么样？没用，他肯定会先搜山。你解开乌鸦子真龙棋局，第一子下哪儿？第一子啊，第一子是小僧闭着眼睛瞎下的，自填一眼，将自己的棋子送吃了一大片。是啊，几十年来，不知道有多少聪明胜100倍的人都解不开这个真龙。那是因为自寻死路的事，谁也不会去做。走，往西边去，快！啊，去哪儿？置之死地，而后生。姥姥，往西是西夏呀。你不是说你师妹是西夏皇妃吗？那咱们这么去，岂不是自寻死路吗？只有这样，才能让他死也想不到。多谢了。看什么？快点走！哦。哎，把我放那边，快！小和尚，记住了，天山折眉手虽然只有6路，但是包含了逍遥派武学的精义，凭你的资质是永远学不全的。现在你算是入门了，以后学到什么程度，就看你自己怎么努力了。姥姥，我学这路武功，开始是为了不让姥姥杀小鹿，现在是为了不让别人杀姥姥。等姥姥你功力恢复了，我就回少林寺，重新练我们少林的本门功夫，把你教的那些都忘了。小和尚，你这是舍玉取瓦，让我大开眼界。你这是难得的笨，臭和尚死也忘不了本。行了，找个地方休息休息，晚上进灵州。走吧。蹲下，蹲下，快！
我们来皇宫干什么呀？李秋水看不到我的尸体，他把地皮翻过来也要找到我的。哦，这方圆2000里内，可能只有一个地方他不会去找，就是他家。不得了了，这可不得了了！嘟囔什么呢？快走！快！进去。好。下去，快点！姥姥，这是什么地方？是粮仓吗？这里是皇宫的冰窖。走，到下面去。这是冰窖的第3层，那个贱人再聪明也找不着咱们了。在这儿练功还不错，御厨房里面应该有不少活鸡活鸭。不行，鸡鸭猪羊的血没什么灵气，不如梅花鹿和羚羊。走，咱们去御花园，捉些仙鹤、鹦鹉什么的，我和邪女吃肉。啊，不成不成，姥姥，小僧是佛门弟子，绝不能杀生吃荤。姥姥，你现在已经到了安全的地方，小僧告辞了。你去哪儿？小僧回少林寺。做梦！你得陪我到神宫回复，杀了那个贱人才能走。姥姥，我知道我劝你，你一定不听，但是我也不知道该说什么，反正冤家宜解不宜结。修道苦志，当念往劫，舍本逐末。念什么呢？啊？菩提达摩的《达摩入道四行经》。达摩不是你们少林寺的老祖宗吗？我以为他有什么通天称地的本事，原来也是个婆婆妈妈、没骨气的臭和尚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我跟你说，你要是乖乖听我的话，我就把逍遥派所有的神功都传给你。
到时候你就是天下无敌，都比做和尚强啊！众生无我，苦乐随缘，纵得荣誉。这天下历来以强欺弱，你武功这么差，肯定受人欺负。你想过快乐的日子，你就得当天下第一强者不可，你知道吗，笨蛋？世人长迷，处处贪着，明知未求。禅师悟真，三界皆空，苦乐随缘，心无增减。经曰：逢苦不忧，实达故也。有求解。练功不是只要一只吗？干嘛多杀一只啊？我是好心给你吃的呀！你这佛家戒律不识荤腥，这戒是破了吧？破了一戒，再多破几戒也无所谓了。我就是让你当不成和尚。哼！性都尝过了，还念什么经？小僧是被人逼迫的，不是自愿的，不算破戒。哼，那依你的意思，我要是不逼你，你就不会破戒？绝不会。好，那咱们就赌一赌，我再也不逼你了。能不能给我点豆腐吃？红烧肉、清蒸肥鸡、糖醋鲤鱼，这可都是宫廷御膳呐。小僧宁死不吃。
天山童姥作对，我告诉你，我要让你知道你祖姥姥的厉害！哼！要不要受淫戒呀？这是你自己犯的，还是姥姥我逼的呀？嗯，姥姥，别打岔！你这口是心非、风流好色的小和尚，你倒是说说，是你赢了，还是姥姥我赢了？哈哈哈哈哈！你疯了你！要不是你体内早有北冥真气，你这么一撞，小命就没了。小僧罪孽深重，害人害己，再也不想还了。哼！要是犯了戒的和尚都要自戒，那天底下清规戒律还有何用？
是佛门罪人，不但拜入了别派门下，背叛师门，又接连犯了杀戒、淫戒，还算什么佛门弟子？这婚戒守不守也是一样的。率性而行才叫真人，这才是好小子。开始做着怪梦了，我又是害怕，你又是什么？又是喜欢。好哥哥，我到底是不是在做梦？要说是梦，可我清楚的知道你在抱着我。我还可以摸到你的脸，你的胸膛，还有你的手臂。可要说不是梦，我怎么会躺在这里，突然间没有了衣服，到了这个又冷又黑的地方？可在这个又黑又冷的地方，却又跟你在连着我，等着我。不要说，我好害怕。你怕什么？我怕你一出口，这梦就醒了。你是我梦中的情郎，孟郎。孟郎，心为什么跳得那么厉害？你为什么不说话？我跟你一样，又是快活，又是害怕。我玷污了你冰清玉洁的身子，死1万次也报答不了你。为什么这么说？我们是在做梦。不用害怕，你是我梦中的仙姑，我就叫你梦姑好吗？好啊，好啊，你是我的梦郎，我是你的梦姑。像这样的甜梦，我们要做一辈子，永远都不要醒。你想知道夜夜跟你相会的梦中姑娘是谁吗？你说什么？
你告诉我他是谁？真想知道？是啊，那不容易呀。要真是这样的话，晚辈不知道该如何报答前辈才好。我不要你报答。等我的八荒六合唯我独尊功练好之后，就去找李秋水那个贱人算账。可是我现在断了一条腿，不是他的对手。万一我死在他手里，就没办法带你姑娘给你了。除非怎样？除非你助我一臂之力。小僧武功低微，你又能帮得上什么忙呢？从今天起，我再教你一套天山六阳掌的功夫。等我和那贱人斗到生死关头，你只要打那贱人一掌，他就会真气宣泄，必死无疑。我虽然犯了戒，做不成佛门弟子，但要我帮他杀人，这种违背良心的恶事，我可万万做不得。姥姥要小僧相助一臂之力，原本是应该的。但如果因此你杀了他，小僧却是罪孽深重，从此沉沦万劫不得超生了呀！臭和尚，你这和尚早就当不成了，还存着和尚心肠，你算什么东西？像李秋水那种贱人，杀了他有何罪孽？就算是大奸大恶之人，也应该教诲感化，不能随便杀人。好了，你不听我的话，杀不杀都随便。那个和你睡觉的姑娘，你就别想再见她了。为了那个小美人儿，我看你还是答应了吧。要小僧为了自己的幸福和快乐而去伤害他人性命，这种事小僧绝难从命。就算今生今世再也见不到那位姑娘，也是我前世注定的因果，缘分已尽，无可强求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所因所构，缘尽还无，得失随缘，心不增。我再问你，你到底练不练天山六阳掌？阿弥陀佛，请前辈见谅。好，你给我滚，滚得越远越好。滚！既然这样，请前辈自己多多保重，晚辈不能再伺候您了。说走就走，没那么容易。你已经中了我的生死符了。生死符一旦进入体内，永无解药。乌老大那帮畜生放叛缥缈疯，就是不甘心受生死符所致，想到灵鹫宫道德破解的方法。哼！老了我生死符的破解方法，岂能让他们得到？生死符的“生死”两个字是什么意思？你懂了吧？懂了。所谓生死就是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天山童姥恩怨分明，有奖有罚。你救过我的命，跟吴老大那帮畜生大大不一样。我把生死符种入你的体内，那是罚；可是我再给你解开，那是赏。咱们把话说明在先。如果你想以此为要挟，让我干那些伤天害理的事情，羞死了，宁死
你死也不肯！呵呵，看不出来，还是条硬汉子。不过我要告诉你，生死符一发作，一天比一天厉害，奇痛巨痒，周而复始，永无休止。每年我派人去巡查各洞各岛，就是赐给吴老大他们镇痛止痒的药。哼，我说过，你跟吴老大那帮畜生不一样。我在你身上一共中了9种生死符，我可以一起帮你解去，斩草除根，永无后患。姥姥，多谢姥姥，多谢姥姥。要除去这生死符的祸胎，就得用掌心内力。我这几天不能为你消耗元气，我教你些运功出掌的法门，你自己化解吧。是。吴老大这帮畜生，人品虽然差，武功却着实不错。可是没有一个能够以内力化解我的生死符。你知道这是为什么？因为我种入他们体内的生死符，不但种类各不同，所使的手法也完全不一样。你体内这9种生死符，就得用9种不同的手法化解。你知道这生死符是什么东西吗？不是一种暗器吗？不错，是暗器。可你知道是什么暗器吗？我身上中了9种暗器，虽然又疼又痒，摸上去却无影无踪，身上也没有伤口流血。我实在不知道是什么东西。这就是生死符，拿去好好看看。不见了！坏了，姥姥，我又中毒了，又中了。我给你的生死符其实就是块薄冰，明白了吧？哦，怪不得不见了。你在手中放一些水，然后倒运内力，因掌心中发出来的真气冷于寒冰数倍，清水自然凝结成冰。不错，学得蛮快的嘛。你一张生死符中，在右腿膝关内侧阴陵泉穴上，你右掌运阳刚之气，左掌运阴柔之力。第7种手法，缓缓抽拔，连拔3次。便将这生死符中的热毒和寒毒一起化解。明天中午，我的神功就要练成了。今天我要好好定下心来静思一番。你别打扰我，以免乱了我的心思。日子过得真快，不知不觉已经2个月了。师姐，你
出来见见我。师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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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师姐。姥姥，他找来了。有什么可大惊小怪的？他找到我们了。他虽然知道我进了皇宫，但是不知道我在什么地方。西夏皇宫有几千个房间，就算他找上10天半个月，也未必找到这儿的。放心好了。哦。再说，等到了明天，咱们就不用害怕了。师姐，师姐，你出来见见我。小妹有很多话要对你说。师姐，你在哪里呀？你还记得我们的师兄乌鸦子吗？他说要见见你，有话要对你说。师姐，你不出来见见我吗？我们的师兄乌鸦子就在这儿等着你呢。乌鸦子老前辈早就先去了。哎，姥姥，你别上他当啊！你放心，他是在用传音搜魂大法，想逼我出去。他提到乌鸦子，只是想扰乱我的心神。我怎么可能上他的当？内力发出的声音，连3层冰窖都能穿透，更何况你的手？你静下心来，把他的话当成驴叫就是了。姥姥，现在是你功德圆满的重要时刻，这么重要，听到这些话，不是要分心的吗？你现在才知道啊！这贱人就是算准了时间，知道我练功一场，他就不是我的对手，所以竭尽全力来干扰我。那就暂时放下别练，行不行？在这样厉害的外魔侵扰之下，再练下去，那就有点危险了。你宁死都不肯帮我对付那个贱人，何必要来关心我的安危呢？我虽然不愿帮姥姥害人，但是也绝对不允许别人加害姥姥呀。傻小子，好了，别干扰姥姥练功了。你出来，出来！你抱我，再抱一些，你亲我，亲我这。他怎么说这种话？你对我真好。臭婆娘，你真不要脸！我师弟从来都没喜欢过你，他喜欢的是我。这样无耻不要脸的勾引他，别喊啊！你真不要脸，臭婆你上当娘！了，姥姥！我师弟在我18岁那年亲手给我画了一幅画，70多年来，这幅画像朝夕陪伴他，跟他寸步不离。哈哈，没想到吧？啊，臭婆娘，你听他为什么要说这些假话？难道他已经走火入魔了？过了吧？胡说！师兄只爱我一个人，他是不会画你的画像的。
你这个矮子，你骗人，你不要脸！师兄怎么会爱上你？你真不要脸！你以为师兄真的喜欢你吗？对，我是个矮子，我没你窈窕漂亮。可是我师弟早就明白了，我到老了都是处女之身。可是你呢，天生就喜欢勾引英俊潇洒的少年，你根本就是一个骚货。嘿嘿，咱们姐妹几十年没见了，应该好好亲热亲热才是。就怕你一个人不敢亲我。姥姥是故意激怒李秋水，引他进冰窖，看来是要跟他拼了。这李秋水生性骄傲，肯定不愿意借别人的力，非要和姥姥亲手算账。只可惜姥姥的神功还没有完全练成，现在这么一闹，很可能有性命之忧啊！哎，这可怎么办啊？妹妹，咱们也该叙叙旧了吧？这是自然。不过你除了被我打伤了一条腿，别的还没变呢。师妹，你也一点没变呢，怪不得师弟从来都没喜欢过你。神功还没有练成，又伤了一条腿，肯定会吃亏的。不行，我得上去看看。谁呀？给我出来！哼哼，那是中原武林第一风流浪子，人称粉面郎君潘安，想不想见见？我长得这么丑，怎么会成了粉面郎君武潘安了？哼，姥姥又在拿我取笑。哼，胡说八道！我已经是88岁的老太婆了，难道还会喜欢什么小儿郎吗？粉面郎君武潘安，我看多半是背你到处跑的小和尚吧？是不是啊，小和尚？孟郎，你是小和尚吗？居然有人把你这个风流倜傥的少年说成是小和尚，真是笑死人了。孟姑跟我说的话都被童老听见了，这些话怎么能被别人听到呢？哎呀，只怕多半是，或许我……孟郎，你快回答我，你是小和尚吗？啊，孟郎，不是。好了，孟郎，你别急呀，过几天你就能和你的孟姑相见了。这些天呐，你的孟姑茶不思，饭不想，坐立不安，时时刻刻都在想着你。你告诉我，你到底想不想她呀？啊，我想她。孟郎，果然是个风流少年。你上来呀，让我也瞧瞧你这风流浪子是个什么模样。我只是个丑和尚，怎么说得上是风流浪子呢？哼，这不是笑死人了吗？姥姥大敌当前，还有闲情拿我开玩笑？也许是有什么特别用意吧。贱人，敢偷袭我！师姐，师妹这招怎么样？还望师姐指点一二。往哪里跑？姥姥，快，第二种法门出招！什么？你是谁？怎么会用天山六阳掌？谁教你的？什么天山六阳掌？你还敢不承认？第二招阳春白雪和第7招阳关三叠，都是本门不外传的秘技。到底是从哪儿学的？快说！阳春白雪，
阳关三叠。这位孟郎既负中原武林第一风流浪子之名，种种纨绔子弟的勾当无所不会，无所不精，因此才投合无崖子师弟的心意，收他为关门弟子，诛灭丁春秋，清理门户。孟郎，这话是真是假？我姑姑问你话，为何不理？啊，我。好，这招杨阁勾天，内力既深，用的也熟。我师兄无崖子把他所有的武功都传给了你，是不是？不，他是把功力传给了我。既然我师兄已收你为弟子，为何不叫我师叔？好，我叫你师叔。童老师我师伯，你是我师叔。既然大家都是一家人，就别再深仇不解了。过去的事，就不要再计较了。孟郎，你年纪太轻，这个贼婆子用心险恶，你到一边待着去吧。师妹，姐姐这招如何呀？师姐啊！不要下毒手！小贼，你敢跟我动手？不是，姥姥，我劝你念在同门之谊，手下留情吧。孟郎，我没伤到哪里，你闪开。姥姥，你怎么了？这个贼婆娘奸诈的很，我这一掌未必打得死她。姥姥，你还说她没死，连气儿都没了。我倒不信。你好狠的心呐！姥姥，姥姥，师姐，你真的死了吗？姥姥，我可不信。我这一生在你手下吃苦太多，你休想用装死来骗我上当。他已经死了，你还下此毒手！
人，还不知道死在谁的手上。先死！师叔、师伯，你们别再打了！师伯，小和尚，千万不要运气，否则自寻死路，知道吗？师姐，反正我们两个老太婆已经没有功力了，你就放孟郎走吧。多嘴！我做事要你管吗？小和尚，我本来是想放你，可是他想做好人，我偏不放了。你是死在他这句话下的，知道吗？师伯。师叔，你们两个别再打了，我好热呀！我好热呀！我好热呀！师伯，咱们三个人死里逃生，这下万万不可再打了！不行不行，别打了！见人不死，我绝不罢休！师伯，师伯，不可，不是不行！二位，哎呀，不可呀！师叔师伯，你们肚子饿不饿呀？要不要吃点东西呀？这样就好了嘛。那我去找点东西吃啊。你们两个千万不要再打了，啊！不要再打了。师伯今年已96岁，师叔也有88岁了。这么一大把年纪，竟然如此看不开，火气都这么大。我看我还是哪儿也别去了，就在这里守着他们吧。
贤侄，把画拿来给我看看，我就不信师兄会画这个贱人。哦，别给他看，我要亲手杀了他。要是气死了这个贱人，岂不是便宜了他？哼，好，那我不看也罢。你既然不想让我看，只恐怕画中的肖像并不是你。师兄丹青妙笔，怎么可能画你这个人不人鬼不鬼的侏儒呢？你贱人！你说我是老太婆，你终于不行了吧？师伯、师叔，你们两位最好好好的休息一下，别再劳神了。不行！师伯，嘿，快，把这管子弹到天上去啊！快！不好，这是师伯的信号啊！师叔，不好了！师伯有帮手来了，让我背你逃吧！来，师叔，师伯，他死了。嘿，小贱人死了，我大仇报了，他比我先死了。参见尊主，属下来迟了，真是罪该万死，罪该万死！你们以为我死了是不是？谁也不把我这老太太放在心上。哼！没有人约束你们，你们就能无法无天，逍遥自在了，是不是啊？属下不敢。不敢？要是你们把我放在心上，怎么就来了这么几个人呢？自从老尊主离宫之后，其实属下个个焦急得不得了。放屁！是。看你们几个风尘仆仆的来找我，这3个多月也吃了不少苦吧？能为尊主效力，赴汤蹈火在所不辞。我练功未成，又遇上了贼贱人，被他打断一条腿。幸好有我师侄虚竹相救啊！先生大恩大德，小女子纵然粉身碎骨，也难报万一。哎，不敢当，各位姐姐，起来！他们都是我的奴婢，你怎么能自恃身份？不敢当啊，不敢当。咱们那只宝石戒指被那贼贱人抢了去，你去拿回来。哦。你是逍遥派的掌门人，我又已将生死符、天山六阳掌、天山折眉手的功夫都教了你。从今天起，你就是缥缈峰灵鹫宫的公主，缥缈峰9天9部的奴婢，生死都由你。姥姥，这万万不可，姥姥！什么万万不可？还不快向新主人叩头！叩见新主！这个不行啊！这个我怎么能做你们的主人呢？啊！我都快死了，你还不答应吗？姥姥，这个
我真的不行，真的不行。你不想见那个梦姑了吗？啊？你想见她，就得答应我做灵鹫宫的主人。好，来，去把那幅画拿给我，让我撕烂了。我了无牵挂，就会指点你去见梦姑。姥姥，你看，不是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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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姥姥，姥姥，姥姥。尊主，尊主！师姐，终究还是你先死一步啊！到底还是我胜了啊！你没死啊？我怎么会在他之前死去呢？贤侄，把那幅画拿来给我瞧瞧。我要知道这老贼婆子为什么又哭又笑的死去。哦。你们这些银烛之光，也敢跟日月争辉吗？别打，别打，别打！贤侄，你师伯的武功是很好的，只是有时候他不大精细。他的救兵一到，我哪里还有抵抗的余地？自然只好诈死。哼，他终究是死在我前面了。他这种死法却是装不出来的。是他？怎么会是他？怎么一个说不是他，一个说是他？这画上的女子到底是谁呀？是他。师叔，怎么了？你看，他嘴角边有一个酒窝，眼睛旁边有一颗黑痣，是不是？哦，是啊。这是我小妹。啊？是你小妹？我小妹长得跟我十分相似，只是她有一个酒窝，我没有；她有一颗黑痣，我也没有。哦，这老贼婆子说师兄为她画了一幅肖像，朝夕不离。我从
从来都没有相信过。唉，只是没有想到，这画中人竟是我小妹呀。到底这幅画你是从哪儿得来的？是乌鸦子老前辈临死前的时候给我的。唉，师姐第一次看到这幅画，以为画中人是我。一来因为相貌甚似，二来因为我和师兄一直很好。何况当时师姐和我相争的时候，我小妹才11岁，她怎么会疑心到她呢？可是她全然没顾画中人的酒窝和黑痣。刚才师姐看到画中人是我小妹，不是我，所以她连喊3声，不是她。唉，师姐是喜极而去的呀。原来师伯和师叔都对我师父一往情深，我师父心中却另有他人。不知师叔这个小妹是不是还在人间？师叔，你的小妹是不是住在大理无量山中啊？当年我和无崖子师兄住在大理无量山剑湖之畔的石洞中，逍遥快活，胜过神仙。师兄，师兄，师兄，我就在这儿，你为何不看我？好。师兄啊，师兄，你聪明绝顶，却也是痴情绝顶。你为什么爱上你自己手雕的玉像，却不爱这个会说会动会笑会爱你的师妹呢？现在我才明白，你心中真正爱的是我的小妹。师兄，你把洞中的玉像当成了我小妹，要不然痴情的你望着她，到底是为什么呢？我终于明白了。
连自己的事都管不了。师姐，我们俩都是可怜虫，都被那个乌鸦子给骗了，被他骗了。师叔，新尊主，你看，我们要不要把老尊主送回灵鹫宫隆重安葬？好，应该是这样的。这位是你们尊主的同门师妹，他们生前虽然有仇，但是此时仇怨已解。我看，不如把她也运回去一起安葬了吧？你们觉得怎么样？好，谨遵吩咐。请问，不知该怎么称呼？啊，老尊主叫我小鱼，你尊主随便称呼我就可以了。我不太习惯别人叫我尊主，以后大家平辈相称好不好？好啊，那从今以后我们就改叫你主人吧。还不赶快叫主人？是主人。好吧，那我们上路吧。好，上路。赶快去召集附近姐妹们，速来拜见新主人。去吧。是。你呢？速回宫报信，让留守的姐妹们也来拜见新主人。是。小心呐！启禀尊主，36洞72岛的人大胆造反，正在攻打本峰。郡天部不少姐妹被他们所伤。那可怎么办啊？主人，这是郡天部的程姐姐，只怕她性命难保。他应该没事了。多谢主人救命！各位施主，快请起！不对，各位女子，哎呦，不对，反正快请起啊！现在最重要的是平息叛乱，不要再耽误时间了，好不好？是，谨遵主人吩咐。是啊，就听主人的。你们几个护送老尊主，其他的人跟我上缥缈峰。是。